咱所有家里有车的大哥哈，就是说在夏天的时候，空调制冷效果非常差的哈，而且声音嗡嗡嗡响的大哥，有这个异响的大哥，今天你看过来大哥，老弟呢今天给你们介绍这一款空调制冷还原剂，所有的原因归根到底呢，都是因为这个没有了这个空调制冷还原剂，所以说呢操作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哈，大哥。有的大哥担心说收到货拿回去不会用咋办？大哥，老弟给你讲一遍的话，你就很清楚了。咱收到货以后，把家里的车打着火，然后空调呢风量开到最大风量，然后打开前面的引擎盖，找到发动机旁边2根空调管，一根粗管，还有一根细管，找到那根粗管，把那根粗管上面的阀门打开以后，直接把咱家这个制冷剂对准以后，它会自动往里加，加满以后是自动停止。加完以后呢，它的制冷效果就会恢复到你买新车时候那个状态，制冷效果嘎嘎的好，就连你车上空调的异响都没有了，大哥。所以说呢，一辆车的话，加这一瓶是足够了，大哥。咱今天啥价格呢？之前都是卖到20-30的哈，大哥。你去修理店装这么一瓶的话，加这么一瓶，他都说要收你个70-80、100多。所以说咱今天20块钱不要你的，下方小黄车100单的福利，15块9毛钱一瓶，全国包邮。所以说呢，能使能当呢，一定要拼好手速，下方小黄车，咱使得上大哥瞄准1号链接，抢到大哥来个小红心，老弟这边收到信号，抓紧时间给大哥安排发货。